你的小孩回到家，然后把房门关起来，不跟你沟通，这是你的问题。对，这个跟电动一点都没有关系。今天就算这个世界上没有电脑，没有手机，小朋友也会去找属于他的消遣活动。是是是，讲一句比较粗一点的，就是这个尿不准，不要怪马桶歪。